Stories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Draco Chinese 的播客，我是 Steven。This is my first podcast episode。很高兴在这里遇见你。I'm currently living in Germany and I love learning languages。我会说英语、日语，还有一点德语。在这个播客里，我们会用一种轻松的方式学习中文。We will talk about vocabulary, expressions, culture， 还有一些我自己的生活故事。如果你正在学习中文，希望这个播客可以帮助你。Also, I have an app called Draco Chinese. You can download it from Google Play or App Store. 你可以在里面学习中文，并且练习今天学到的内容。好，让我们开始今天的节目吧。今天我想聊一个最近让我非常困扰的话题——花粉过敏。这段时间我每天都在打喷嚏，真的是每天，而且不是打一次，是很多次。我的眼睛也很痒，有时候还会流眼泪。Sometimes I can't even see clearly. 所以我需要用眼药水。在中文里，我们可以说我被花粉过敏困扰。你可以跟我一起说一遍，我被花粉过敏困扰。被什么什么困扰，这个表达很有用，意思是 something is bothering you。比如，我被工作困扰，我被问题困扰。说回来，比较奇怪的是，在来德国之前，我是没有花粉过敏的。但是来了德国以后，我的花粉过敏变得越来越严重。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表达，越来越。比如，越来越冷，越来越忙，越来越严重。你可以说，我的中文越来越好。后来我发现德国的环境真的太好了，这里有很多树，很多植物，空气也很好，所以一到春天，花粉就特别多。Deutschland ist wirklich sehr grün。有时候环境太好，可能也是一种烦恼吧。呵呵。说到花粉过敏，我想到我以前在日本工作的时候，每到春天，我都会看到很多日本同事戴口罩。一开始，我觉得很奇怪，因为他们看起来并没有生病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很多日本人有花粉过敏。他们戴口罩不是为了保护自己，而是为了不影响别人。这一点让我非常敬佩。日本人常常说人に迷惑をかけない，意思是不要给别人添麻烦。我觉得有很多日本人从小就有这种意识，因为在很多地方，人们戴口罩是为了不被别人传染，但是在日本，很多人戴口罩是为了不影响别人。好了，说到打喷嚏，在中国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说法。如果你第一次打喷嚏，可能是有人在想你；如果你打2次喷嚏，可能是有人在背后骂你；如果你打3次喷嚏，那你可能真的生病了。呵呵。当然，这只是一个玩笑，但是有很多中国人小时候都听过这个说法。好，我们来简单复习一下今天的几个词。第一个，花粉过敏 pollen allergy。第二个，打喷嚏 to sneeze。第三个，眼睛痒 itchy eyes。还有一个表达，被什么什么困扰
to be bothered by something。还有越来越，你可以试着说一句话，我最近被什么事情困扰，或者什么事情变得越来越怎么样。最后，如果你也有花粉过敏，欢迎用中文留言告诉我你的体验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内容，欢迎关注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想练习今天学到的内容，可以去我的 APP Draco Chinese 里面学习。谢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